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探短经验这波，我是潘汉生，每周四我们一起来掌握世界的趋势，请大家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，打开这位探短经。今天我们请到卢倩宇来跟我们谈碳权，有人就说碳权是不是买空卖空啊，碳权是不是赎罪券啊，我们今天就从这个角度来切入。其实企业它的本身应该要做减碳，那减碳减不下来，最后的那一小部分你才去买碳权，因为买碳权你的账面还是一样嘛，你的账面还是买那么多碳，只是你有一部分是抵掉了。可是很多企业好像没有心思在减碳上面，他只是想说，哎、欸，我买碳权就可以抵了，这 就很像赎罪券，大家就是这样疑问的啦。好，可是这赎罪券又好像有点问题，是说像这几年哈、喔，那卫报就提报说，全世界最大的森林碳权的认证机构 Vera， 它的森林碳权被实地访查调查，结果有九成叫做幽灵碳权。美国彭博社还是很重要的财经媒体，他说这个壳牌石油的碳中和天然气是假的，那、啊、谁买了碳中？综合的天然气，我们的中油买啦、啊，所以这个问题就变成这样，它到底是不是赎罪券？它到底有没有真的减碳？答案是是啊，就是赎罪券，然后它问题非常的大。你刚刚有讲到卫报，除了卫报之外，卫报已经讲了非常非常多有关于碳权是假的，其他的媒体也有讲。我们常常引用的一个叫做 Science-Based Target Initiative，、啊、叫做 SBTI、嗯，他有很大的问题吗？就前阵子爆出来说，他自己内部的科学家就讲说，他们这个组织背后有大企业的捐款，然后这个组织等于是有做一些漂绿这样的机构，他内部的报告告诉大家说，哦，其实大部分的碳权都是假的。这个问题是非常严重，非常大。好像有一则报道是说，他们公司的决策层准备要允许碳权，其他的很多员工就很生气，他就说那他就不干了，就离职了，对，就造成他们很多人才的流失。所以大家都不相信碳权嘛，听起来大家觉得好像听到碳权就是有毒的东西。我觉得真正诚实的科学，比较正派的科学，他们不会相信碳权。这个我想解释一下，刚刚一开始有讲到一个关键字，什么碳抵换、碳抵消，就是你有排假装没排一样，就是抵掉了。你明明有排，我们透过碳权这样交易就抵掉了。所以那个底是一个关键。我这边想要讲一些比较数字的东西，是我认为正直的科学家他们讲的，就是我们现在能够排多少碳，那个叫做碳预算，就是剩下的空间啊，不然我们就掉到悬崖下了。对对对对，根据这个 IPCC 他们算出来的碳预算，我给大家一个数字哦。如果我们想要有二分之一的机会，我们可以躲过1.5°C 的话，我们应该在2038年的时候，我们的碳排放要归零，不是净零哦，是归零。归零。2038哦，2038。没有多久哎、欸，没有多久，十几年而已，我们已经没有多少时间了。这就是净零的秘密。对，这个秘密在于那个净零，它让你可以多排放，可是可以抵掉。所以净零的意义在这边。本来科学界都在讲归零，然后后来为什么这些企业家、部分的科学家、一些智库的专家，他们开始讲 net zero， 就开始讲净零，就是创造一个空间可以抵，创造一个新名词。这个新名词等于是开了一个算是任意门，因为你要可以抵的话，可以抵的东西很多，有些是去自然界，有些是我在建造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机器，我来碳捕捉啊，就是抓下来，从烟囱抓下来，甚至是从空气抓下来，这时候就变成一个很大的，我真的要说是骗局。因为这个东西在台湾在开始谈，台湾现在谈得很热烈，可是当我们开始谈以前华尔街他们那些最大的玩家，他们已经把这些都设计好了。我们回头去想一下，像碳权、碳交易这些东西它变得这么夯的过程里头，我们回头去想一下，我们在台湾，我们作为公民，我们有没有先去讨论过，先去了解过，先去决定过我们要不要这个？应该是没有。因为这种现在的趋势，这些碳排大户、这些金融玩家、石油公司，然后还有一些顾问，甚至于保育团体、保育大户，因为这涉及那个从自然里面获得碳，自然碳汇，对，这过程事实上非常相当的黑暗。然后他们基本上决定好之后，台湾就开始赶快来追，然后我们也开始来追逐这项商品。你知道全世界在2023年全球的碳交易价值已经到29兆，你看要我们要有这么多的碳权，假设是从自然界去拿好了，要种树，哪里有那么多的地给你种树？所以这些问题就是最根本还是要去减碳，可是我们现在就舍本逐末，一直想要走偏门、走旁门左道。因为大的财团要去那边的
要他们的地，所以原住民就被赶走，你不走就是武装的军队就打或者是杀，把你房子烧了，把土地抢走了，拿来种树来固碳，然后买碳权。对，被质疑的就是这种碳权其实是就像血钻石一样。对对对，我们还是拉回台湾来看，那台湾的这个碳权交易所还有跟环境部也是一个人扮演一个角色，那现在我们即将课碳费，都即将啦，就即将了很久，一直拖一直拖，拖到要到明年去了哈。那这样的状况，碳费要收多少不知道，本来是说300-500，搞不好100-200，然后又打折，很多已经打折打得很低了。在这样的状况下，他还说可以用碳权来抵。那因为课征碳费全部都是大财团，因为他一定是排放 2.5 吨以上嘛，一般人不会到 2.5 万吨以上，所以只要是课碳费的对象就一定是财团，你打折一定是给财团打折。那你现在又给这个碳费来抵，那假设碳费是我们最后是课300-500，结果他去买碳权是100-200甚至不到100的碳权，那这样的差价不就是独立财团吗？对啊，我们经常在讲，我们拿欧盟的例子，大家都会觉得欧盟的例子是非常的好。嗯，欧盟一顿3000块，但是欧盟的例子也有很多的问题，就是欧盟它的碳交易最后其实也造成贫富差距，就是等于是那些大的碳排大户，他们反而累积了更多的暴利。这也是为什么前一阵子欧洲几个国家他们也有暴利税，就是对这几个像 Google 啊等等，还有其他的能源相关，主要就是碳交易这件事情，污染大户他们反而赚到更多的钱，所以有暴利税。但是台湾相较于欧盟更糟糕，因为台湾没有总量管制，然后我们还可以把我们的碳费碳税跟这种自愿性的把它连接在一起，然后这个可以抵那个，那个可以抵这个，这个就澳大利亚给捧个嘛，就是一个很便宜的东西，然后你假装你是很贵的这个碳费，然后你用很便宜的碳权来抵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绝对是图利财团的一个做法。然后我觉得现在比较麻烦的问题是，因为全球的结构就是这么糟，就是有权的、有钱的、有决策影响力的，他们基本上在玩这样的把戏，拖时间，然后让贫富差距反而更大。台湾等于是被动的，就说现在这里面嘛。然后我觉得比较麻烦的是，当你现在这里面，然后有各式各样的，不管是专家、学者、顾问公司，他们聘用的人，甚至于研究的学者、年轻人等等，他们投入了大量的资源，变成说他们的生计或是他们的收入是围绕在这个虚假的东西上。这个问题非常的严重，这一切就是回到那个可以抵这件事情，应该是不是要净零，应该要归零，应该是我们现在净零已经玩到全世界，大家都在讲，2050净零排放，结果是2050要归零才对。假如说你要有1/2的机会，那是2038，是2038。可是呢，如果你要有2/3的机会哦，躲过1.5，然后你要什么时候要归零呢？准备好，2029，2029，那就剩下5年。2029应该要归零。那如果说你是玩净零的话，所以他要拖到很久以后，大家都已经不活在这个世界了，决策者都不活在世界，但是我们跟我们的小孩都还活在这个世界。对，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问题是非常非常的大的，但是一般的人可能听不太进去，因为碳权这个东西已经变成非常的普及了嘛，就是你连去超商都有负碳商品，就是你去超商有一些低碳的什么低碳支付，就是这种把戏已经非常非常多，然后普及到所有的人都拉进来。可是我觉得我们就要去面对说这件事情是假的，然后是有权有势的人他们在操控。所以你觉得真正要做的事情应该是让年轻人、让专家、让所有懂得气候变迁的人应该要投注精神到实质的减碳上面，而不是投注在碳交易这种事情上。对，我觉得凡是跟底有关的大家都要有警觉，真的。好，谢谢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真的是学了非常多，已经改变了我们的三观，原来碳权是要特别注意的。谢谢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，那我是潘汉森，礼拜四继续锁定我们的节目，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让我带领大家掌握世界的趋势，打开这位探短期。谢谢，拜拜。